现在为了因应这样的防疫需求，不少民众几乎是天天待在家里面，也让这个家户的用电量跟着大增。现在立委不分蓝绿都呼吁了，政府应该要减收电费，提出免除民生用电的夏季用电费率计算。另外还包括像是因为疫情营收减少了15%以上的业者，希望这电费都能够打折。好，对此经济部说了，会请台电认真来评估立委提出的主张。现在台电也说了，针对防疫期间的收费来进行检讨，会尽快来给出答案。炎炎夏日，全台热烘烘，打开冷气瞬间降温不少。不过现在防疫在家消暑，同时电费恐怕相当可观。5月17号就开始在家上班，几乎都在家，可能甚至一天出门没有出门的。夏天非常热，如果不开冷气，没办法在家里工作。但一整天在家，你除了冷气之外，你比如说电视啊，一些电器其实都还蛮耗电的，所以可能会比平常多出很多。为了防疫需求，乖乖宅在家，但是努力防疫同时，账单上的数字可让民众好担心。6月的时候，有很多家庭啊要回归到家里面去照顾小孩，台电应该审慎来评估，也就是民生用电的部分，在夏季电价上涨的这个月里面呢，不要调涨。服务业，还有在零售业这个部分呢，他们的电费呢，能够在夏季的这一季可以有这个优惠的这个处理。那这么辛苦来讲的话，民生用电夏季的用电动涨，那么工业用电另外处理。立委不分蓝绿，通通呼吁政府减收电费，提出民生用电6月不实施夏季用电费率，以及受疫情冲击营收减少15%以上业者电费能够打折。夏季电价是整体电价的一部分了，那如果说我们要在夏季电价当中，为了要防疫，做出一些收费的调整，这个目前我们还在检讨中。对于电价电费，经济部会做一个处理，那目前正在研议中，那我们也会请台电公司再做一个评估。在收到民意心声之后，相关单位正认真评估影响，也承诺会尽快给出答案，盼能在疫情期间帮民众减轻负担。记者何仁凯、陈真台北采访报道。